实用期。实用期的话呢，考试时间是40分钟，哦，那也就是抽3题。然后其实我当然本来想的预想是期末是给你们考哈，考类似像那模拟考，哦啊，当然如果不过我是怕说应该会很多人不及格啦 ，OK， 所以就而且大部分好像上次调查了一下，结果居然没有任何一个人举手了 ，OK， 那我想说。硬要这样考你们，其实也是会有点哈，就是，所以尽量，然后我换个方式了哈，不过还是要得到一个学习的评量，所以我们换个方法。那建议啦哈，真的，你如果将来希望你在就业上面比较顺利的话，我建议真的还是可以花一点时间去把这个考试给通过 ，OK， 然后拿到证照，至少实用级吧，3类，然后考40分钟。及格分数其实是70分，不是说你每一个地方都要对才会有分，没有啦，你就是只要70分它就合格了齁。那至于相关考试的那个规定啊等等的，还有就是这个有一个模拟试卷，你也可以下载看看。那甚至它里面还帮你就是规划一些相关人员的别，就是如果你假设拿这4个的话齁，它就给你一张这样的证照，就是你是物联网的产品企划，比如你想要朝这个物联网的产品企划人员这个行业去努力的话，那其实你至少要具备这4个技能。哪4个呢？ X2 的话指的就是 Excel 要第二级，那第二级是指什么呢？第二级指的就是你要得到这个进阶级。那如果进阶级的话，那你考试就是不是只有前3类，你可能第4、第5类都要了。 OK， 所以最好的话，如果可以的话，你就把后面第4、第5类都也顺便把它学一下哈。那如果你是想要得到这个行销人员的话，那其实就比较简单哈。所以企划好像稍微难一点点，好像里面都一样，只有这个不一样而已哈。所以，那所以其实你如果得到第2期，其实你可以换这个证照之外，也可以换这个证照，因为它等于是说，如果你假设有这4个，你就可以换这个。那如果你如果有这4个，那可以换这个跟这个 ，OK 啊。另外的话，当然如果你想要从事中文秘书工作的话，那当然至少你要打字是 C2， C2 应该打字一分钟几个字？C2 的话等于是要什么？测2回，每回10分钟。那最后好像要把它输入完毕哈，这边有一些标准，就是如果你每分钟输入哈。假设你至少要达到1分钟要30个字的标准，那如果到79个字以内，都给你进阶级。所以他是看什么？看你这个考试的时候打字的速度哦。当然，如果你要专业级的话哦，至少要80个字哦。所以啊，不过至少30个应该不困难哦，可能还是要OK， 那其他大概这些啦。所以如果兴趣同学自己再稍微了解一下。啊，一些相关的书籍，还有就是考试日期，这边都有。OK， 好，那今天的话呢，我们继续再来看那个第3类的那个部分哦。那前面前几题我们已经绘制了几个图出来，所以我建议哦，你可以把那个图的部分再复习，然后想想看哦，有没有办法把我们之前画的图跟那个什么我们期末报告做一个搭配。尽量我是希望说你们可以把前面所学的东西哦，可以把它融入到我们的这个报告里面。像我们之前画了一个吧，比如体重部分的话，这边有个区域图，有没有？然后区域图上面好像又有结合个折线图，然后它这个是两个不一样的图啦，放在两个工作表里面。那这个是组合图，不，更正一下，应该不是，它是两个数据 A 跟 B 的比较。所以如果你要两个比较的话，那怎么样把新的资料调再把它放进来啊？这个在304里面有提到。那再来的话呢，这个306的组合图，组合图就是说呢，我今天除了说有放款还有预期，它左右你会发现哦，它的 X 轴共用，可是呢 Y 轴是分开来的。这个好像是它的预期放款的金额，这个是天数，所以一个数字非常大，一个数字非常小，但是两个怎么结合在一起？那就是组合图部分，有没有？这边其实就考你会不会做出那个组合视图啦，其实简单就是组合图。OK 哈，
那这个用到了蛮多的。如果你会画这个图的话，将来要表达一些资料的呈现，我觉得更多元，因为它可以跟预期的金额跟天数两个做搭配比较。OK 哈，然后其他的话呢，在308就是上个礼拜子母图有没有圆形图部分哦？当然不要那么呆板，我们可以怎么样把那个子母图给搭进来？可是子母图在什么地方用比较恰当呢？就是说呢，你要呈现的是数量少的部分，有没有？你会另外再把它独立出一个子图出来，那就可以用子母图。比如说某个区块刚好它占的比例很小，可是它还是很重要的话，那其实就蛮适合用所谓的子母图来呈现。所以建议各位可以稍微了解一下什么样的状况用什么样的图是最适合的。当然也许证照考试里面没有提到，不过你可以再去自己再稍微阅读一下，我觉得坊间最近也出蛮多类似的书籍，就教你怎么去针对不同的图做不同的应用。OK， 比如说像前面我一直强调了，像圆形图就比较适合把那个整体的比例做一个呈现。那折线图的话一般是结合时间，如果有时间序的话放在横轴，数量放在纵轴，用那个折线图好像比较恰当。当然这个地方我们前面也有用过区域图，区域图其实也可以呈现类似的那直条图当然比较单纯，它可以什么，它可以呈现出数量，可是如果你要有数量然后又有比例的话，其实折线图里面还有含有比例的折线图我觉得你们也可以不妨看看，得到的结果我觉得可以让这个图形的呈现更加的多元。 OK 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接着来看那个第三类的最后一题，就是那个310这一题这一题的话呢它这边显示是 E 啦，我觉得好像应该算起来蛮简单的E。 然后呢它这边的题目就是各厂牌印表机的性能比较表。 OK， 也就是说总共 ABCD 这个四种品牌的印表机然后呢总共有27个人的使用者，有没有都均使用过这四种的印表机啦然后他进行那个问卷调查。 OK， 然后回收受访者的问卷进行什么会诊跟统计。所以呢他会诊的部分呢其实已经帮你资料会诊了，所以如果假设前面已经帮你做完问卷，会有一个问卷的结果，那只是说如何做统计这件事我们要自己来然后但由于数据难以了解那个各品牌的评价，为什么？因为你看这个数据你怎么知道谁高谁低嘛，所以假设我们打开了，你会发现这个就是他最后做完的结果。那你可以看他可能问的问题里面大概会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像价位是不是很高，那有 ABC OK， 然后速度快不快，品质好不好，然后禁止的方式故障率等等，这边都有那个各个选项，有没有？那出来的话他就是选一个他心目中哪一个是最佳的吧。 OK 然后当然我们要统计一下哪一个数量是最多，所以底下会有统计 ABC 三种品牌到底呢最后27个这个问卷里面呢哪一个占的比例最多。那如果你假设直接看这个问卷结果哇，那你可能会真的不知道到底这个哪一个好哪一个不好， ABCD 到底哪一个的最后结果比较哪个部分是最好，哪个部分是它的优点跟缺点没办法呈现，因为你这样看简直眼睛都花了。所以要怎么样透过雷达图所以这一题基本上都就是要我们怎么样绘制一个雷达图，利用那个什么雷达图来表示什么呢，这个各品牌的优劣OK 然后呢在超越外圈的资有没有越外圈的资料评价越高，所以也就是说了拿到这个数量最多的表示它评价越高。那我要怎么知道谁选谁的最好，所以可想而知这个应该我看一下，他如果选价位高的表示说他觉得心目中哪一个价位是最高的，哪一个数量列印速度最快的，有没有？所以呢我们需要怎么样把这些全部都加起来，
如果是 A 的有几个，有没有加在哪里？加在这里。如果是 B 的有几个，把它加在这里。哎，如果是，所以呢，某个范围里面呢，如果是 A 的话，哦，然后把它抓到这边来。如果是 B 的抓到这边来，啊，其他还有很多嘛，还有其他这些，如果要一次就全部做完的话，那该怎么做 ？OK， 那当然不要傻傻的啊，别人你说哦，老师 A 我知道一个、两个，哎，在那边输入二嘛，哦，然后呢，哎 ，B 的有几个 ？B 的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好，输入五个。那如果你是这样在做事的话，我看你做到下班都做不完。所以这里的话呢，如果假设你希望完成这件事情，而不是用你的眼睛算出来的话，那应该用哪个函数？我看一下它里面有没有提示啊？它里面应该有提示吧？哈，所以呢，底下的话呢，在啊有了，它有提示了，有没有？它就跟你讲说，哦，请使用这个函数，叫做什么？抗着加 if。康 if， 哎，这个好像前面用过，有没有？哦，然后呢，使用储存格完成资讯撰写，然后不可有任何的字串，中间哦，所以呢，不能再串接其他字串，哦，把次数把它显示出来。那请各位呢，先把这一题题目呢稍微了解一下。那待会的话呢，我们就逐一来看。那这一题总共有三题吧 ？OK， 一二三，好，把这三题。还蛮少的 ，OK 哈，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